是11月16号的早上，快要8点。然后为什么我今天这么早起？是因为我们今天要去一个岛，但是我有点忘记那个岛的名字在叫什么，所以我把名字放在这下面。所以今天就是要比较早出门。然后我现在完全还没有开嗓，对，好，那我们就换一下衣服，准备出发。现在要跟大家讲一个很不幸的消息，就是昨天晚上呢，我们的电梯坏掉了，所以呢，我住在14楼，我要走楼梯到1楼。其实一个人这样走这楼梯蛮可怕的。我现在走下来1楼，就是走下来我们大厅了。我真的很傻眼，就是如果我今天住在什么21楼、22楼，那我就真的是走到疯掉了。我有点一模一样的 New York cheesecake， 然后一样是姜黄玛奇朵。大家，我现在就是遇到一件我非常傻眼的事情，就是然后现在就是确定不能租车，然后我今天的行程泡汤了。就是它这里是，如果你要租小车，你要年满21岁，然后如果你要租大车，大车就是那种休旅车，可能7人或者是9人座的那一种，要年满25岁。重点是它官网上面完全没有写这个东西，所以我们根本就不知道。所以我朋友已经到了现场之后，他才被通知说你没有办法租车。然后我另外一个朋友他年满23岁，可是23岁也不足以租车，租大车，所以就变成说，就算说我们今天有一个办法，就是我朋友的姐姐的车，再加上我们租的车2台车是可以去的，可是我们的船票只有订1张车子的船票，而且如果我们现在要租车，也要等到下午4点半才有车，所以就是完全没有让我们去的意思。我真的是很傻眼，我今天早上7点就起来，然后我超期待这些旅程，然后结果被租车公司搞一个，因为他网络上也完全没有写说，你几岁才可以租车，他完全没有写得很仔细，所以我们根本就是有种被整的那种感觉。所以如果你们来澳洲，那你们自己要注意一下，就是开车的朋友的年纪，或者是租车朋友的年纪是几岁，对，不然就是会像我们一样，就是莫名其妙就被雷到了。然后呢，我们现在在等朋友来，因为我们后来决定要去 Sunshine Coast。我们刚才买了麦当劳吃。我们现在到 Sunshine Coast， 可是呢，现在外面在下雨，没有下很大，但就是飘毛毛雨。我真的是很傻眼，我们今天从早到晚都在衰，我不知道在衰什么。然后这里今天天气真的很差到一个不行。我们现在回到车子里面，因为外面现在整个是在下大雨，然后又出太阳，然后又风很大，反正就是一个各种天气情况都有，所以我们现在就是回到车里面，但我们也不知道去哪，就是一个很 confused 的状况。雨停了。真的吗？真心？他在整我。我们现在来 South Bank， 我们回到布里斯本的 City， 然后我们在想说看要吃什么这样子。我们
们现在已经吃饱饭，然后要走路去拿车子，因为拿完车子之后呢，朋友就要把我们送回宿舍，因为我们明天还有其他的行程。我们明天一样也是要去海滩，就是我们这个周末都在海里面。Hello 大家，然后今天是礼拜天的早上8点10分，然后现在我准备要出门啦。然后我们今天要去黄金海岸，所以就跟着我一起去一天吧。我们早餐要吃麦当劳。我们现在上车了。我们现在到那个黄金海岸，可是我们这次不是到冲浪者天堂，我们这次是到一个叫 Marine Pirates 的地方，然后我们要玩后面这个游乐设施。然后我们订这个票的软体叫做这个，但是它好像要变成澳洲的一个，就是你要去你的 iOS 的 Apple Store 那边换成澳洲的信用卡跟你现在所在地才可以下载这个，或者是你也可以直接在网络上找这个网站，然后直接去订这样子。然后我们这次花的钱是16块澳币，然后反正就是这样子是16块澳币，然后可以玩50分钟，但是要提前半小时去报到，因为你要拿救生衣，然后还要去签一些东西。对，差不多就是这样子。大家我玩完了，然后真的超好玩，你的50分钟好像过500分钟一样，超好玩。那上面就是各种游乐设施都有，然后你可以上去就是一直玩一直玩，然后你会一直喝到很咸的水，但没关系，就是很好玩。然后压不下去都酱。我刚刚买了贡茶，然后我好像这是我第2次喝贡茶吧，我猜。我会这样子的原因是因为珍珠太小颗，然后就很普通啊。因为我在这边看到很多人排贡茶排到就是那个排队排超长，我就觉得很夸张，就是没有好喝到要这样子。